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黑框眼镜的频道，我是冰恋。我们要今天要来继续玩东周列盟志。我们上次玩到了在萤火堆前要睡觉，但是好像睡不太着，然后被隔壁的翻身的声响吵醒了，是吗？不对，是我们没睡着，然后隔壁出现了翻身的声响。那就让我们继续来看下去吧。你还活着吗？死了，被冷死的吗？被你气死冷的话要说。哇，好体贴哦。我第一次在青石观旅店过夜时，觉得床好硬，好冷。现在在这，却觉得青石观的床太舒适了。毕竟在外面嘛。青石观旅店的床，已经比我老家的床好了。那老家床更差吗？哇，纵想你老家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一般穷苦人家，一般穷苦吗？就一般穷苦，不是特别穷苦吗？哦，我看你衣冠整齐，又受过良好教育，以为你家境还可以。可见衣装能骗人。确实。这身衣饰是我娘张罗的，她知道我想去奇都寻求机会，如果不打扮得体面一点，一定处处碰壁。哦，所以特别打扮就对了。于是，他很久以前便开始辛苦攒存积蓄，送我这一身当践行礼。哇，很好哎，仲祥母亲太伟大了。天下的母亲都很伟大。我爹几年前因病过世，我娘一肩担起家务，操碎了心。幸好这些年大部分子女都大了，能做点营生，否则我娘更辛苦。真的好辛苦哦，天哪！你有几个兄弟姐妹一个兄长，一个姐姐，一个弟弟，两个妹妹。啊？有点多哎，对不对？有点多哎。你兄弟姐妹好多啊？还好吧，大家都差不多啊。我还没算上刚出生便夭折的一个姐姐，两个弟妹呢。真的很多。弟妹，弟妹是。弟弟的女儿吗？还是什么？这就是古代的文化冲击吧。我们家虽然穷，大部分人平安度日已经很幸运了，但是，我还是希望让家人过上舒适的日子。谁不想？我算是家中读书最有成的孩子，也因此成为家里的希望。如果我能成功获得一官半职，我家境遇便能就此翻转。那就是以前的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。有些事从古至今都没有变了，现在应该有稍微好一点点了。但是，对，如果你能读书的话，还是会有比较好的工作。不过你们这个时代，各国竞争激烈，国君唯才是用，阶级流动的可能性说不定比起我们的未来还要大。万一你成了相国，哇，简直难以想象。不说我了，你呢？你父母还健在吗？你有几个兄弟姊妹？他是说姊欸，是姊妹欸，字，不是姐姐。我父母都还健在，不过我没有兄弟姐妹，就我一个。感觉颇寂寞。那还好啦，未来有很多娱乐方式，其实不一定要很多人陪。等等，怎么听起来有点悲伤啊？就找多人游戏，然后找凑不满四个人这样。不过我在学校也有很多朋友哦。啊，突然想起他们，这下真的悲伤起来了。学校确实是认识志同道合伙伴的好地方。仲祥，你有上学吗？有。他们会用上学吗？他们会用上私塾吗？你都怎么缴学费啊？若干吗？手头有什么就给什么。我家乡那里的先生，讲学只是为了糊口而已。不过他们许多倒是有真才实学的事，只是因为战争流落民间。我跟子胥从他们身上学到很多东西，原来你跟子胥也是同学。算是吧。不过，我们在一起读书之前就认识了。哇，两小无猜。他跟他妹妹，两人因战争逃难到我家乡，已在村中帮忙杂物为生。我娘很喜欢他们，在生活上帮助他们很多。
否则光两个孩子要在异乡存活下来几乎是不可能的事。嗯，听起来好悲伤哦。不过原来子君有妹妹啊。嗯，怎么了？没事。难道你喜欢子君的妹妹，但是被她发了好人卡？你到底在说什么呀？她不懂好人卡是什么，对不对？事实刚好相反，是她跟我告白的好吗？她懂好人卡吗？我的天啊，竟然有人会跟你告白。我要睡了，晚安。等一下，后来你有接受他吗？没有。为什么？难道子君的妹妹不可爱？不，很可爱。那怎么不答应呢？因为我不懂姑娘家。哦？姑娘家比明理难懂多了。你也用不着这么得意吧？嘿嘿，我觉得你很可爱嘛。我们可以不要再讨论子君妹妹这个话题了吗？为什么？反正不要再讨论了。哦，奇怪，这种小语气听起来也太严肃了吧？难道我这样闹他一下，真的对他造成什么打击了吗？总觉得他妹妹可能发生一些不好的事情，对不对？隔壁发出稀疏的声响，惠阳似乎往另一个方向转身过身去。仲想，干嘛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是因为我闹你生气了吗？没有。真的？真的。哎，叹什么气啊？隔壁又发出稀疏声响，后仰又似乎又往冰冰这个方向转过身来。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要睡啊？刚刚听到八卦有点兴奋，睡不着。你不睡，我也睡不着。啊？还有这种事？哎，为什么？就是睡不着。哇。他已经在担心我，他已经是被我吵到，他已经是欲火难耐。我们选他是被我吵到了吧？嗯，抱歉抱歉。为什么道歉？你是因为一直被我吵才睡不着的吧？不是。那为什么睡不着呢？我现在睡着了。那你睡着还能讲话？咋？喂喂，仲翔。天中毫无回应，关心一下也不行。不管你了。在斗嘴后，睡意重新袭上冰冰心头。从不知何时开始，冰冰的世界沉入更深的黑暗中。冰冰与惠阳一同旅行已经三天过去了，尽管才三天，感觉却很像很久似的。冰冰不由得思索起原因。虽然之前认识一阵子，但不曾像现在这样朝夕相伴，彼此扶持。好吧，其实是惠阳扶持冰冰的多。是惠阳对冰冰的照顾让冰冰感到更亲近了吗？也不止如此。在旅店与朱子往来时，惠阳只是一个其中谈得来的朋友。直到两人单独相处，冰冰才开始了解更多了他。每日并肩聊天，有说不完的话题，不断刷新对对方的认知。刷三观吗？跟惠阳同行实在太好了。冰冰不禁感谢有这样的机会。你动作真的很慢哎。你不懂女孩子。我有三个姐妹，她们都不会像你一样拖拉。现代我们会化妆对吧？你不懂未来的女孩子。最好跟这有关系。你动作这么慢，不知道我们遇到强盗的话逃不逃得了。强盗？你不知道接下来这段路上有强盗？为什么会知道啊？村中人都在说，你果然都没在听。怎么会有这种事？难道每个过路的旅客真的都被他们抢劫吗？不一定都会，但几率很大。我的天哪，我的头好痛啊。总之等等你如果跑太慢，我就丢下你不管了。怎么这样？冰冰与惠阳提起行李，勇敢地离开山洞，向前迈进。我觉得以我们尿性啊，我们一定会遇到强盗的，对吧？今天还是一样风光明媚。虽然自从你说我强盗后，我就开始觉得毛毛的了。强盗？哼，你在说我们吗？哇嘞，这个尿性真棒！靠北，两名彪形大汉突然出现在冰冰与惠阳面前，他们满脸横肉，手持大刀，看起来十分的不好惹，要进入战斗 GP 那个 BGM。
快想瞬间站到冰冰面前，挡住了强盗们对冰冰狰狞的目光。是啊，这什么态度？遇到强盗还不跪地求饶？你想死吗？你承认你们是强盗了？是废话，不然嘞？如果你们是强盗的话，你们就不能抢我们，必须放我们走。哎，小弟，这人脑袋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大哥，我觉得好像是。哎，好可怜呐，财物被这种白痴拿着，好可怜呐。就是说呀，让我们把全部钱财交走吧。这个说法也好笑。还有这位姑娘，大哥，你有老婆了？这是山寨姑娘的概念。什么呀？人别乱说。我的天啊，钟强遇到强盗立刻就疯了，那想完蛋了啊。谁白痴？搞不清楚状况的是你们。谁搞不清状况？你们。不要一直重复，我们是强盗，强盗抢你们的财物是天经地义的事儿。哦，是这样吗？我问你们一个问题，不晓得你们有没有那个头脑回答我。哼，别小看强盗，干这行也是需要才智的。我以为只要靠武力呢。很好，先从强盗的道开始。道的定义是什么？是偷偷而来吧。都什么时候，最好还讨论定义了。小弟，定义 是什么意思呀？大哥，我也不是很确定，大概就是意义之类的吧。啊，问意思嘛，这个简单呀。道的定义就是偷抢财物的人啦。偷跟抢是矛盾的词吧？大哥英明，真是言简意赅。哇，你还会成语啊，真没想到。怎么比得上大哥呢？言简意赅是那个时候该出现的成语吗？因为有些成语其实不一定是那么久以前就出现的，对不对？我同意你对道的定义是偷抢财物的人。好，然后呢？一开始你们出现的时候，你们承认你们是强盗，对吧？对啊，所以呢？你们知道强盗非道吗？黑人问号。什么？强盗不等于道。既然你们是强盗，你们就不等于道。既然你们不等于道，你们就不等于偷抢财物的人。既然你们不等于偷抢财物的人，你们就不能偷抢我们的财物，必须放我们走。结论。大哥，别被他骗了。是在诓人吧？强盗怎么可能不等于道呢？强盗就是道，这都有道这个字儿啊。对，对呀、啊。什么强盗非道的？你以为我这么好骗？你不是说干强盗这行也需要才智？没错呀。那你应该要能够理解一下这段解释了。听好了。哎呦，要来喽。首先，道用来定义偷抢财物者的身份，这部分没有问题吧？当然。强则是用来定义此人的性质，这部分你能了解吗？强是人的性质吗？是强大那个强吗？大哥，他的意思大概是我们是很强的道啊。原来说我们很强啊。那当然，我们很强，我们是强盗。很好，一个词用来定义人的身份，一个词用来定义人的性质，你觉得这两个词能相等吗？小弟，你听懂了吗？我是没有懂了。强跟道，当然是不同意思的词啊，不能相等。所以，一个用来定义人的性质的词结合一个用来定义人的身份的词，与一个用来定义人的身份的词能相等吗？仲想真是神作。要哭回去了，为什么要跟他废话，就直接砍，拿刀砍上来就是了。小弟，我听不懂啊。我
我想应该不能相等。答对了。聪明啊，小弟。啊，不，这是大哥的功劳。所以你们认同强盗非道了？对，就是这样。哇哇，被引导了。强盗不等于道，既然你们是强盗，你们就不等于道。既然你们不等于道，你们就不等于偷抢财物的人。这超鬼，这段辩论超奇怪的，真的是很奇怪。既然你们不等于偷抢财物的人，你们就不能偷抢我们的财物，必须放我们走。我再为你们下一次结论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是呢，大哥。原来我们一直搞错了，我们不能偷抢别人的财物。完了。是这样吗？但是好像无法反驳啊。完了。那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呢？大哥，要好好思考一下呀。我们竟然也会思考吗？我们不是有才智的强盗吗？谢谢这位小哥引导，让我们发现了全新的世界呀。哎，谢谢小哥。他们完全被带偏了，完了。不谢，那我们先走一步了。哎，慢走，慢走。冰冰瞠目结舌地看着两名非道的强盗，站在原地沉思，不理会他们。惠阳牵起他的手，快步离开现场。他们两个走了一段路，回头看，两名盗贼已隐没在山林中。喂，跟我一起跑。好。惠阳跟冰冰就这样拔腿狂奔起来，直到冰冰喘得停下来为止。仲翔，休息一下。啊，好累啊，休息一下。他们应该不会追上来了。原来你也会怕哦。哈哈哈哈。你吓疯了。我刚刚才以为你疯了呢。仲翔，你实在太绝了。我只是小小尝试一下，没想到他们毫无战斗力可言。我真的是开眼界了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我第一次见识到这时代的辩士是这么用一张嘴说动别人的，只能说太强了，甘拜下风。还好啦，你果然是天下第一辩士。你太夸张了。我是说真的。冰冰双眸发光地看着眼前这位清秀冷静的男子，内心依然为方才的险情激动不已。听说心理学有一种吊桥效应，是当一个人通过吊桥后心跳会加速时，会对身旁可发展的对象产生心动的感觉。有这种事哦。但是现在他对他的崇拜一定不是错觉，这样一位通晓名家理论、聪明到无以复加、危机时刻能保护他的男子，看似傲娇却有点死、有点呆萌、重视家人与朋友、拥有雄心壮志的男子，冰冰心中有股巨大的冲动，想要抱紧他。仲翔，等等，你想干嘛？冰冰开心的朝惠阳扑过去，他没注意到惠阳的前方地上有三宗猎人去年留下的旧陷阱。阿雷，惠阳看到，他抢先一步朝冰冰跳起，像好莱坞动作明星一样把他推离危险区域。一切发生如电光石火之间，两人一起摔倒在地上。那，啊！天哪，这张就是我们的封面了，对吧？没错，这张一定就是我们的封面了，太美了，怎么会这样？来，我截个图。哎呦，哎呦，我们要去点点点吗？天哪，怎么办？你们就要选什么？你们知道选什么？赶快，这集出来的时候，赶快在下方的留言告诉我好吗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可是时间好像对不太到，你们看到留言的时候，我可能已经选别的了。不过我这里会存档，我这里可能会先存档。嗯，我们就在这里存档了。好啦，那今天影片就先到这边好了，那就感谢大家收看喽。想要知道惠阳跟冰冰后续的发展的话，请记得锁定我们的频道。如果你喜欢我这个系列的话，请记得按下喜欢，还有订阅，以及开启小铃铛，就能获得我们影片还有直播通知哦。那么我是黑框眼镜的冰脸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